关注夏季旅游旺季刚刚揭开序幕，美国的黄石国家公园爆发了空前的豪雨灾情。这次的洪灾让黄石公园罕见宣布五个入口都关闭，这是1988年来第一次。而另外，南加州和亚利桑那州森林野火越演越烈，高温造成的刚刚入夏，那么这场森林野火现在还没有办法控制住。而全美国已经有超过1/3的人口现在过热的预警，高温缺水的灾情全球都有，巴基斯坦、智利都有同样的情况。而用水稀缺，在突尼西亚有一个新创公司研发出让空气变成水的办法。美国黄石国家公园内河水暴涨，不断向下冲刷，短时间内就把许多路段和桥梁冲毁，迫使园方13日罕见关闭五个入口，是34年来首次关闭整座园区。My husband and I just put in a brand new house. Never been able to afford a new house. It's sitting at the top of the lane, and we're hoping that by some God miracle that our house will be there.强劲的洪水把桥从中间劈开，只剩下河水无情穿越。另一头矗立在河岸上的小木屋也岌岌可危，一眨眼的功夫，整栋屋子就被河水冲走。当地居民表示，曾经见证过1996年和1997年的洪灾，但和这回的规模完全不能比较。I didn't figure I'd live long enough to see the next one, but here we are, what, 25 years later, and it's bigger.这场史无前例的洪水灾情主要是由连日豪雨和山区雪水提早融化所引发。园方表示已经要求游客紧急撤离，目前正在评估受损的情况，将维持关闭至少2天。It just came on really quick actually. I guess we'll just kind of wait it out and see what gets...黄石国家公园过去2年受到疫情重创，原本指望夏季旅游旺季能重振观光，没想到却遭遇豪雨灾情。至于在美国西南部，也可以看到大自然发威。南加州安琪拉国家森林公园爆发森林大火，从11日晚上开始燃烧，已经烧毁990英亩的土地。截至周一上午，只有5%被扑灭，所幸并无伤亡。而在亚利桑那州，旗杆市的山头也有浓烟窜出，造成上百人紧急撤离。这已经是该州今年夏季的第三起野火。炎热的气温和逆风导致火灾范围不断扩大。横跨美国中部和东部州份，全美有超过1.25亿人正处于过热警报，相当于超过1/3的人口。炎热的天气让许多人选择到湖边玩船，尽管油价高居不下，也要让家人凉爽一下。No, you gotta get the kids out on the water and show them a good time and do your best and tighten up in other places.不过地球的另一端，巴基斯坦的民众可就没那么幸运。在极端热浪的威胁下，一名孩子的母亲不是每天都有多余的水能够帮孩子冲水降温。而在当地的一间学校，炎炎夏日只能仰赖一扇时常断电的风扇。लेकिन फिर भी हमारी यही ख्वाहिश है कि हम अपनी तालीम पूरी करें, कंप्लीट करें, हम कुछ लाइफ में आगे बनना चाहते हैं。高温缺水的灾情也出现在南美洲智利，整片湖泊因为严重干枯导致河床龟裂，只剩下满满的死鱼尸体。这座湖泊在20年前还是当地瓦尔帕莱索地区的主要供水来源，原本装有38000座奥林匹克泳池的水量，现在却只剩下2座。Si no llegase a llover este año, ¿qué haríamos?Con los brazos cruzados. No hay otra alternativa. Porque los animales día a día se están muriendo, flaqueándose.从美洲大陆到亚洲，缺水成了迫切问题。北非突尼西亚一间新创以太阳能作为电力，研发出能将空气中的水分转换成饮用水的技术。这台机器一天能制造30公升的饮用水，目前已经在当地学校使用，盼能再扩大规模，未来有望解决各地缺水问题。TVBS 新闻综合报道。